这个决定呢是合理合法的，同时也得到香港社会大多数市民的支持，同时呢也可以让特区政府呢在未来一段时间里面呢集中精力，和社会各界啊解决好这个防疫抗疫工作。但由于现在疫情这个原因呢，你就是有了这个选举权呢，很多选民呢，尤其是。 年纪比较大的这个选民，他不愿意出来，使得这个选举呢变成，不是一场公平的选举。行政机关、立法机关都能够相互配合处理好，未来一年香港社会发展、经济发展、民生，各个方面的问题呢碰到一些情况。 我和我家里面的，我太太啊，我孩子，我的第一个去报名，我要参加这个检测，要以行动，说明什么呢？说明我们欢迎啊，接受国家安排，给香港，做这个服务。 从那个时候开始到现在一个多月的时间了，社会上一些打砸抢烧那种暴力行为，就扰乱社会秩序这些呢也没有了，那起到一个立竿见影的这个作用。当香港是中国的香港啊，我们这依法办事，所有这些事情与美国无关，与任何其他外国无关。